各位朋友，大家好。现在中国的媒体可以说完全是围绕着习近平一个人转，要彻底执行对习近平的定一尊。在过去毛泽东时代，《人民日报》每天都要刊登一条毛主席语录。当然，现在已经进入一个多媒体的时代，你北京的媒体当然对习近平这个吹捧嘛，也要升级，就是说。已经，他们不单纯要用文字版来吹捧习近平了。现在呢，中央电视台每天都要发一个短视频，题目叫做"每日一席话"。这里的"习"指的就是习近平的话。也就是说，中央电视台每天都要发表一个吹捧习近平的短视频。比如说，今天6月28号的"每日一席话"，他是说2018年6月14号。当时候，习近平在山东考察时候说了那么几句话。习近平说，关键技术、核心技术、高新技术要靠自己，发挥我们的制度优势，社会主义集中力量办大事。习近平的这些话可以叫做正确的废话，就是说的都是正确的，但是是没有必要说的话。这些话呢，并不能体现习近平具有什么高超的政治智慧。所以呢，在现在北京的媒体可以说已经是被习近平定一尊的情况下，如果突然出现其他领导人的新闻啊，就让人们感觉好像不太正常了，就是说好像那个不应该出现的人居然出现了。特别是在北京的媒体啊，如果出现过去退休的老领导的新闻啊，就让人感觉到更加的非同寻常。但是今天北京的媒体就出现了这样非同寻常的老领导的新闻，就是很久已经没有露面的前总理温家宝突然高调露面亮相了。北京的媒体出现这条新闻啊，它是来自兰州大学。他说呢，兰州大学师生围绕落实温家宝同志嘱托，共商地学发展。大家都知道，温家宝他是兰州大学地质系的毕业生嘛，如果是温家宝单纯的作为兰州大学的校友出现在新闻当中啊，这个还不让人感到特别的意外。但是这条新闻就说啊，兰州大学要落实温家宝的嘱托，当然就让人感到是有点意外嘛。因为对于温家宝这样已经退休很久的老领导来说，按道理啊，他就不应该再做什么指示或者再做什么嘱托了。可是这一次，兰州大学的新闻说，他们要落实温家宝的嘱托，显然就是说温家宝对兰州大学做出了指示。所以呢，这样一来，就让人们这个新闻啊，一看题目就感到非同寻常。我们再看这个新闻的内容，就是兰州大学校党委书记马晓杰、校长等等他们一行人啊，就赴北京拜访看望温家宝，汇报学校的发展情况，并当面接受温家宝给兰州大学地质学院题写的所谓院训，叫做"大道无垠，精诚致远"。兰州大学的校党委书记还有校长他们一起到北京去拜访看望温家宝，这个本来就已经所谓叫做兴师动众的新闻了。而且呢，他们还要向温家宝汇报学校的发展情况，这就是暗示呢，温家宝虽然退休了，好像他还是在管事儿的。如果说温家宝已经不管事了，他们就没有必要向温家宝汇报什么情况了。所以这个新闻啊，就让人们看了之后感到里面是话里有话，其中有奥妙。这条新闻啊，还配发了一张最近温家宝和兰州大学的校党委书记和校长的合影。这个相片啊，虽然没说他照相的地点，但是按照这个新闻的前后逻辑判断的话，因为是兰州大学的党委书记和校长是到北京去拜访看望温家宝，所以这张照片应该是在温家宝他在北京的住家里面照的。从这个照片上来看，温家宝的身体状态和精神状态好像还都不错，而且呢，温家宝在北京这个住家啊，看上去也不是特别的豪华，这个房间的大小啊和这个家具、沙发等等，看上去都比较普通。当然了，温家宝是不是另有豪宅，我们是不知道。
从这个照片上来看呢，温家宝在北京的住家不算豪华。如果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次温家宝的照片出现在中国的网络上公开发表，显然是温家宝本人同意的。如果温家宝本人不同意发表他的照片的话，肯定这也是发表不出来的。我们知道，北京的老领导退休之后，一般他们是非常的低调，秀自己的照片。或者是秀自己最近的照片，那是非常罕见的事情。所以呢，这次可以说温家宝他是有意要放出他自己的近照，所以就让人们感到这个事情好像不那么简单。另外呢，温家宝给兰州大学地质学院题写的这个院训“大道无垠，精神致远”，我们看这个温家宝写的书法好像也还算可以，可以说。能够达到这个拿出来秀一秀这么一个水平。虽然说温家宝写的这个院训本身也没什么特殊的含义，但是呢，温家宝他退休这么多年之后，突然他要给兰州大学的地质学院写这个院训啊，这显然就是一个非常高调的政治举动。这样一来呢，在新闻报道方面，他就有一个嫌疑，好像就抢了习近平的风头。那么，温家宝他作为一个老政治家，这个政治常识他不会不知道的。而且呢，事情还不仅如此啊。六月22号上午呢，兰州大学就召开地质学院的师生座谈会。兰州大学的校党委书记马小杰指出啊，温家宝同志在谈话中啊，对兰州大学提出了殷切希望，为学校未来发展指明了方向，高瞻远瞩，情真意切。兰州大学特别要举办一个师生座谈会，要落实温家宝的嘱托，这个本身就是一个非常高调来宣传温家宝的举动。而且，兰州大学的校党委书记还说呢，说温家宝为兰州大学的未来发展指明了方向。这个话当然一看就是一个吹捧的话嘛。如果是在过去，人们对中共党内官场这个吹捧语言啊，也不会有什么兴趣。但是现在呢，北京的官场只吹捧习近平一个人啊，所以这个时候突然出现了一个吹捧前总理温家宝的话，就让人们感到好像不太符合现在北京这个定一尊的政治气候。很多人都知道，过去温家宝有一个绰号叫“影帝”，就是说他好像特别会表演，就像那个电影的男明星一样，他表演的演技非常高超。在2010年，就是那时候，温家宝还是在当总理的时候呢。香港曾经出版过一本批评温家宝的书，叫做《中国影帝温家宝》。在那个时候啊，很多人对温家宝都有一个负面的影响。不过呢，现在情况又不一样了。之所以温家宝有一个绰号叫“影帝”啊，就是因为当时每当中国发生什么自然灾害时候呢，温家宝他总会在很短的时间内就要亲自到灾区去视察慰问，还经常对受灾的群众说："我来晚了。"因为温家宝频繁出现在灾区啊，所以就让很多人感到他是在表演，是一个政治秀，所以就给他起了一个"影帝"的绰号。可是等到习近平上台之后，情况又完全不一样了，人们又开始怀念温家宝这位影帝了，因为现在中国发生什么自然灾害时候，习近平是从来不去灾区视察的。虽然说习近平经常他也是到外地去考察、去视察，但是他都是去那些没有自然灾害的风平浪静的地方，从来不会到有自然灾害的灾区去慰问或者去视察。这是因为呢，习近平要给人们塑造一种印象。就是他统治之下的中国，到处都是阳光灿烂，从来不会发生什么不幸的灾难。所以习近平出现的时候啊，都是满脸微笑，周围的人都是拍手鼓掌，一片叫做喜庆祥和、过年的气氛。如果说习近平出现在一个灾区的时候，他的脸上当然你就不能再来一个微笑了，周围的人也不能拍手鼓掌了，当然更不会有什么喜庆的气氛。习近平这个人可以说他非常不喜欢那种灾区啊，那个悲伤的场面。我们看温家宝在灾区视察时候，他一脸都是忧伤嘛。但是呢，习近平就不能表现出来这种忧伤的脸色，所以习近平干脆不去灾区视察了。
习近平不管到哪里视察，他脸上都要充满一个愉快的笑容，就要显示他就是他统治下的中国，到处都是莺歌燕舞，到处都是欢乐祥和。也因为习近平要求全党和他所谓保持高度一致，所谓习近平要干什么，别人都要跟着他一起干什么。相反，习近平如果不干什么，别人你也不能干或者不敢干。习近平不去灾区视察慰问，其他中央领导人也不敢去，甚至连省委书记、省长他们都不敢去。这样呢，才能够和习近平所谓保持高度的一致。也正因为如此，我们看一下最新一个新闻，就是四川啊，是某地出现了一个特大暴雨，遭受了洪灾。在灾情发生之后，四川省委书记、省长他不是在第一时间亲自到灾区去视察慰问，而是在第一时间啊，他做了批示，做出批示就是派一个副省长去灾区视察慰问。在胡锦涛、温家宝时代，因为胡锦涛、温家宝他们都亲自到灾区去视察慰问，所以那个时候啊，各省市的省委书记啊、市委书记、省长、市长，他们也亲自到灾区去视察慰问。现在习近平不去灾区视察慰问，那么省委书记啊、市委书记他们也就不去灾区视察，他们要和习近平保持高度一致，要和习近平看齐。所以呢，习近平不干的事情，他们也不敢干、不能干。温家宝从2013年退休到现在已经是7年多了嘛。温家宝退休之后呢，他极少在媒体上露面，更极少发表他的近照，更没有什么题词题字。温家宝最近一次公开露面啊，是2019年9月30号晚上，在国庆70年这个招待晚宴上。那次的国庆招待会啊，现任的就是政治局常委的七常委都出现了。有部分的退休元老有出席，除了总理温家宝之外呢，还有前政治局常委贺国强、贾庆林，还有前国家副主席李元朝等人。但是呢，江泽民、胡锦涛两位前领导人没有出现。所以这一次啊，温家宝可以说是相当高调，突然在媒体上露面了，让人感到他的意义好像有点非同寻常。很多人都知道温家宝这个人在中共体制内算是那种比较敢说话的人，也是中共体制内公开强调要进行政治体制改革的可以说很少数的人之一。很多人还记得在2012年3月14号，就是温家宝在他总理任期之内最后一次召开中外记者会上，温家宝公开说，中国如果不进行政治体制改革，当前的社会问题不但不能根治，还可能令文化大革命的历史悲剧重演。当时人们对温家宝的这些话其实也是不以为然，可是现在我们回过头来再看温家宝当时说的话，反而觉得温家宝还真是有先见之明。那么为什么最近温家宝突然又高调亮相了呢？就让人家感到是不是这个是一个什么政治信号呢？而且呢，很有意思的是啊，最近一段时间以来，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他是久未露面啊，他也没有召开中央政治局常委会或者中央政治局会议。我们看上个月五月份呢，习近平是主持召开了两次政治局常委会，一次政治局会议，这个是一个比较正常的情况。可是进入六月份以来，习近平至今为止没有一次召开过政治局会议，连政治局常委会也没召开。就让人们感觉到好像这个情况不太正常嘛，因为现在是特别需要习近平来领导来指挥的时候啊，因为在六月份呢，中国出现的三大紧急情况都需要习近平他出来召开这个中央会议来讨论研究怎么样处理这些紧急情况。第一个紧急情况呢，就是北京发生了疫情，第二个紧急情况是南方发生了大洪水，第三个紧急情况就是中印边境发生了流血冲突。这些紧急情况都需要习近平这个最高领导人他来亲自指挥。如果说习近平不亲自指挥，他也应该召开一个中央会议，指派某个官员去指挥。可是现在呢，习近平本人他隐身不见了，他不但不亲自指挥，也不召开中央会议，委派其他人去指挥，
这个当然又让人感到非常不正常。而在习近平久未露面的同时，前总理温家宝突然高调露面，这个到底是意味着什么呢？当然，我们现在还没有办法来确定。但不管怎么说，这肯定是一个政治信号，或者是一种政治风向，值得我们去高度的关注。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希望今后继续得到朋友们的支持和帮助。明天见。